第57届金马奖最佳视觉效果、最佳剪辑、最佳导演、最佳原著剧本、最佳剧情长片，得奖的是，得奖的是《消失的情人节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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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《消失的情人节》。幕前幕后所有的演员跟工作团队，我们真的有最强最强的工作人员，没有他们就没有这部好看的电影。第57届金马奖最佳新演员得奖的是最佳音效奖，得奖的是郭礼起、李东万、吴声、陈妍飞、吴声。首先我要先谢谢吴声的柯震岭导演，还有幕前幕后的大家，很荣幸能够参与这部作品，多谢柯震岭导演指导，团队的设置有效地呈现了故事与情绪。电影里的事情不只发生在聋人身上，而是发生在所有弱者和边缘族群。最佳摄影得奖的是最佳原创电影歌曲，得奖的是刻在我心底的名字，刻在你心底的名字，姚弘毅，刻在你心底的名字。谢谢氧气公司的徐导、徐友林导演找我来拍这个电影，谢谢徐友林监制和刘广辉导演从一开始就相信我是张家汉，谢谢所有幕前幕后的伙伴，这份荣耀是属于我们的，缺一不可。谢谢金马奖，谢谢评审，谢谢徐导，然后谢谢制作的，谢谢袁婷、嘉旺、文华以及这个歌曲的制作团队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第57届金马奖最佳动画长片得奖的是《北极之城》。谢谢一路以来帮助我们所有的人，因为坦白讲，当初我跟一导做这个案子的时候，我们两个根本不懂动画。我觉得做电影的人一定要有一些天真，有一些浪漫，有一些理想性，更重要的是一定要有一些任性。废弃之城可能是我人生里面做过最任性的一件事情，谢谢大家。